野钓鱼后放荡自家鱼塘，西鱼东输第2站。我们今天来到黄山太平湖。这个有个别人挖好的钓台，不赖不赖。刚坐下就下雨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我有这个小伞，躲在伞下面很巴适。今天来跟钓鱼王破天小综合6比3。本来说来这边钓黄尾的，但是看大家都没有钓到，那就搞点鲤鱼吧。我把这个老坛古麦2代打个窝。 西部风老坛湖谷打个窝，看能不能钓到鲫鱼。喂，好嘞，鱼情不明，错饵先行啊！抛下希望第一杆呢，直接钓的是8字环处理啊！刷到对岸有人在直播，并且水下摄像头显示全是鱼，我也来看看去。然而，我最不愿意看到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妈呀，我窝子里面全是鱼啊！为什么都是用着一样的窝料？怎么他的窝子里全是鱼，我这窝子里毛都没有啊？见鬼了，简直！啊！可以，一定是新手打礼包。对，没错。蹭他窝子去。咋了？你那窝子不能钓鱼啊？啊，来我这窝子。怎么了？这个孽徒简直打地不到，后面教他抽年佣，中签到底。哼！ 来了，师傅是个不要脸。我靠！中了，大学，大学，我中鱼了，中鱼了！我在你窝子里，快杆子收起来，这是黄尾，哇，漂亮！窝子我怎么还要收？哎，我靠，我的麦克风，我去，这个贵啊！这个手感可以。我给你抄鱼。哇 ，yes， 巴德福，哇！不要脸蹭我窝子啊！这鱼得下我户啊！脸是什么啊？能当饭吃吗？哇，这个黄尾不小，这么大，解锁大黄尾，哇，胖臭，哇！晚上温度太低了，黄尾应该是不开口了，而且我这个位置太深了，无比深。第二天，我和聂图一起把钓位挪到了水深3米的浅滩。他怎么又上鱼了？不是啊，这鱼有病吧？为什么啊？哈哈哈哈！要跑！哎，没关系，我这个黄尾大，一个顶他3个。对，没错，是这样的。都说黄尾很难吃啊，今天烤了一个1斤多的大黄尾，高低场上咸蛋，完蛋，彻底掉下来了，有点香呢。下期见。